王子，你轻点，哎呀痛！你个帮臭，不用在泥塘洗的头嘛！你天天过来蹭饭，叫你做点点事情你都不耐烦，你以后莫来了。哎，我不洗了，你给我洗嘛。哼！小王，你先喊我打的鸡腿。哦，放那儿嘛，你给钱没得哟？还没有，收起来，你滚去边好，我得放去。如果你又太让你抱怨跌倒了，就不该继续往前走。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弱堕落？请你打开电视看看，多少人为生命在努力，勇敢的走下去。我们是不是该知足，珍惜一切，就算没有拥有。Yeah. 孩子的美好，让自己把握美好。吃饭喽！你还过来做啥子？那你臭脚我都给你洗了，我吃个饭啷个了？你才臭！再说你莫吃了。哎，香的，香的，香的。那还差不多，明天给我洗干净点哈。贱家们可不像好人呐！王仔，给我上铺了。啊？准备好哎。好了，我先去买菜了，等会儿你接着光活哟。哦，要得。他们两个一个多。啊？那个木瓜居然干那种事情，那个女的好像是他前女友哎。啊！我要告诉他弟弟跟我去。我菜啷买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哎，我在想啥子？王八，我没想啥子。哇，那么好王八哦。没有啊，没有没有。那你有没有王八卖嘛？我那里没有王八卖哦。那给我整个白菜，多少钱呢？30，那个黄瓜也送给你。那就先走了哦。哥都是个王八，还有没有王八？冬瓜，冬瓜，你大哥跟他前女友在哪个？那不可能，我大哥才不是那种人，你都没看错了。是真的啊，你看我拍的视频。我大哥才不是那种人呢，我要去看看了他。东莞，我也去。嗯，那边有个小伙儿。等一下，把我拉进去了哟，拖也不管，拖都上不去了。哎呀，我来得及时哦呀。东莞，东莞，你看，好久没得了。认识就好。哇，你是哪个哦？对对，你怎么过了？他是……哎呀，我是你表弟的嘛。哦，你说远方姑姑的隔壁的那个叔叔的娃儿的弟弟，对不对？那肯定是的呗。你怎么穿个裙子啊？你怪让别个误会的。我衣服打湿了，穿的有啥子的？妹妹，马上吃早午了，走，我们那边去把饭吃了。哦，要得要得。你穿个皮拖鞋，真没得住嘞，都长那么高了。原来是个男娃儿了。小宝，你跑哪里去了？你管活也不管。哎呀，我刚忘记了。你在想啥子？想个哈儿一样一天。没想啥子，没想啥子。爸，赶紧吃饭。嗯，我在那边吃饭去了。好吃。好吃多吃点。那你好吃，你吃。哎呦，别吃。嗯。嗯。贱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，小胖，你在这干啥？没有啊，我正好路过。那你跟我耍哈，我买菜去了。哼，看你啥时候整我。老不子，小啥子哦？好帅哟，帅也帅鬼哦。真的啊？真的，跟非洲人一样帅哟。非洲人哪儿帅嘛？哎，我走了，老不子。懂啊，不管。现在黄瓜买的哦。烟烟。你两个是啥子？没啥子。你两个吃的没啥子好吃的，快说，这啥子？我们来小镇种点黄瓜，看嘛，那点点。哦，你两个那黄瓜真的还没有芝麻粗。啥子？他两个，哎呀，赶紧把那全部给我装起来呀！哈哈哈哈哈！1斤给你算3块，来5斤，3元给你就是。嗯。来，手机拿出来，给你10块，不用找了。呵呵呵呵，是吧？喂，买点黄瓜，但是还不想弄。你看，嘿嘿，
好啊，要得，拿我嘛。要得，跟你那个叫什么车呀？他那么好耍呀？上快上！哎呀，东大哥，你两个又在想啥子？你弄过来，弄完了，你们过来干啥子喽？吃饭了，来，这么一个饮料，哎，辛苦了，赶紧吃饭了。哦，晓得晓得，懂了懂了，走。感谢赵云爸爸救命之恩，哎呀！来，我在吃一帮瓜。嗯，滚！你慢慢吃啊，我就不吃了，我还有剩的，走了。啊，你不吃啊？哼！那、啊、你在乖好嘛，就给我弄去。你以后要帮忙嘛，帮走哈。啊、嗯，那我都不送了。嗯，还可以。哎，嘿，你下。你才下。你真的下？嗯。嘿，我眼睛好好的，哪儿下了嘛？真的是照着话来说。哎呀，你真的下？我看你才下。哪个会有那种人咯？虾都不要了，哎呀，还有那么多，我捡点回去算了，我还省点菜钱。对呀、啊，嘿，瑶瑶，快把你盆桶拿过来捡虾。哪来那么多小龙虾？哎呀，莫问了，快过来捡，把你尿桶拿过来捡。要得，要得，要得，要得。当我醒来，太阳已喝醉，这个冬天特别寒冷。哎。我虾呀，咋不见了呀？我在那落了呀，我去看呀。只有他知道。Oh my girl, don't let me alone. 那唱一下子吧，快点点，全部跑起走。Oh my friend, don't let me alone. Beautiful world, don't let me. I need your love, don't let me alone. 哎，我虾子啊？耶，咋没得呀？终于可以实现龙虾自由了，这怕有几十斤了，应该有吧？在哪儿去了呀？哎呀，我好不容易才存点钱买的呀！哎呀，嘿，你想？早肯定在躺下半个就走了。干燥的嘴巴说不出话，在房间里有些声音，无法热闹，在独自玩耍。Oh my girl, don't let me alone。哎，好。太好，只是你把虾子给捡走了。哦，王贼哦，对啊，你虾龙虾已经被我煮了。都煮了呀，你哪能给我煮了呀？我都跟你说了，你虾龙龙啊，你不信呐、啊？我有你绝我耶！我好不容易攒点钱实现龙虾自由的。那要不我过两天买了就还给你嘛？还给我呀？算了吧，我看你好像弄得还可以啊，要不就叫你一起吃嘛？一起吃啊？好嘛，反正叫上筷子的事情。要得，要得，要得。他们刚才好像没那个入了哈，入了呀，可以啊，嗯，没。